今天继续和大家分享漫威系列科幻爽剧《神盾局特工》第二季第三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网地说剧。首先我们来回顾一下第一季第十二集的剧情。话说一个叫多尼的天才男孩在九头蛇的诱骗下误入歧途，制造了一个大号冰冻装置，没想到这个装置一启动，直接在原地产生了一个超级风暴，差点把整个学校掀翻。而处在风暴中心的多尼被闪电击中，意外获得了点物成冰的超能力。后来神盾局把他送进了沙河研究所，可事情并未结束。而在第二季的前两集中，我们了解到寇森当上局长之后的一段时间里，队伍中发生了很多变化。斯凯不再是弱鸡，在梅琳达的调教下成了一名训练有素的外勤特工。菲兹因为西蒙斯的离去患上了精神分裂症外加失语症。除此之外，队伍中还有四名新成员加入，只可惜在第一集里就死了两个，还活着的分别是重情重义的雇佣兵亨特和善解人意的机械师麦肯。目前两人都已经是神盾局的正式特工，就连寇森自己也变了很多。身为局长的他不得不和队员们隐藏秘密，比如西蒙斯为什么要离开队伍，离开后又去了哪里。镜头来到一栋九头蛇大厦内，怀特博士目前是这里的首领，他把神盾局的33号特工抓了过来，并使用残酷的方式对他洗脑。而被洗脑后的人只要听到一些特定的词汇，就会变得绝对服从命令，这一点从冬兵身上就能看出。尽管33号特工顽强抵抗，但在高强度的精神摧残下，他一个普通人根本撑不住。镜头一转，随着清晨的闹铃响起，西蒙斯从床上缓缓醒来，看样子离开神盾局后他的小生活过得不错。出门后他一边吃早饭一边快步走向了他新任职的地方，在这里他依然是每天都待在实验室里做各种研究。可随着镜头的切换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到处都是九头蛇的标志，而这里正是九头蛇大厦。难道西蒙斯已经背叛了神盾局，开始为九头蛇效力了吗？当然不是，西蒙斯出现在这里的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他在卧底。神盾局这边，斯凯正在做日常的射击训练，几发子弹出去全部命中九环，可以说是非常有进步了。但梅琳达告诉他，要想成为顶尖的神盾局特工，光枪法准还远远不够，最重要的是学会控制情绪，不管到什么时候都要保持冷静。此时亨特和麦肯正在搬运货物，自打上集中亨特朝队友开枪之后，他就一直跟大家诚恳地道歉。斯凯和霍普还好说，很快就原谅了亨特，但梅琳达是最难搞定的。Apology number 470. I am very sorry, Agent May. Don't be sorry. Just wait. 这时，寇森回到了基地。九头蛇抓走33号特工的事儿让他非常气愤。没想到，现在的九头蛇不光要霸占神盾局的地盘，就连神盾局的特工都不放过。回到西蒙斯这边，他在经过不断深入调查后，发现九头蛇最近正在招募各种超能力者，其中就有多尼。此时，多尼正躲在摩洛哥的一家小酒馆里。并且他已经可以熟练操控自己的冰冻能力了，打算在这个偏远国家过隐姓埋名的生活。可他突然发现自己身边不知何时已经潜伏了很多九头蛇的人，酒馆老板就是其中之一。于是他一来气，直接把酒馆老板冻成了冰雕。果然下一秒两个九头蛇特工出现了，他们说只是想和多尼谈谈，并无恶意。但多尼怎么可能会相信九头蛇的话，直接把其中一人也冻成了冰雕，另一人则被多尼的超能力吓跑了。随后多尼在冰雕身上搜出了一部手机，打开手机里的任务文件一看，这才得知原来九头蛇是想把他押送到一艘名为马里贝尔的货船上。于是多尼怒从心中起，直接把冰雕打碎，决定这次要好好教训一下九头蛇。另一边西蒙斯下班回家，突然听到屋内传来异响，他赶忙掏出手枪小心翼翼地进屋查看，好在有惊无险，原来是寇森局长。寇森此次前来正是为了听西蒙斯的工作报告，由此可见西蒙斯的确是被寇森赋予重任，在九头蛇内部当卧底，所以才不得已离开了菲兹。这件事目前在神盾局还是个秘密，寇森只告诉过梅琳达。现在的西蒙斯已经不再是那个连撒谎都不会的呆萌女孩了，而是成长为了一个善于伪装的间谍，微笑就是他最好的利器。两人相互寒暄了一阵后，西蒙斯将自己掌握的情报告诉了寇森。之前被神盾局送进沙河研究所的多尼其实是个超能力者，现在已经被九头蛇盯上了。如果多尼被九头蛇训练成武器，肯定又会给神盾局乃至世界带来不少麻烦。
寇森听完立马严肃了起来。回到秘密基地后，他和队员们经过初步分析得出结论，神盾局被瓦解时，沙河研究所也很快就被攻陷，多尼肯定是在那个时候趁机逃走的。但不管他逃去了哪里，他们都必须要赶在九头蛇之前找到多尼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于是小队成员们立马行动了起来，他们通过卫星开始寻找多尼的踪迹。同时斯凯来到地下室，再次与沃德见面，跟沃德唠了一会儿家常后，开始向沃德打探九头蛇的情报。沃德说，九头蛇处理超能力者的方式很简单，总结起来就是一句话，得不掉就毁掉。如果他们没有成功招募超能力者，便会将其彻底毁掉，绝不留情。从这里也能看出，沃德以后的作用基本上就是挤牙膏，时不时挤出点情报来帮助神盾局完成任务。此时的多尼已经在一处港口找到了马里贝尔号，愤怒的他直接伸手发动超能力。下一秒，一艘巨大的货轮就这样被冻在了港口。这还不算完，多尼随后直接闯进货轮内部，开始攻击里面的九头蛇成员。这次他不想再躲藏了，扬言要让九头蛇尝尝他的愤怒。与此同时，卫星很快便检测到了这艘被冻住的货船，寇森他们立马猜到是多尼干的，毕竟这么高调的做法，除了多尼还能有谁？于是小队众人开上神盾撩六号立即出发，向着货轮的位置飞去。只有菲兹和麦肯被留在了基地中，麦肯觉得他俩可以利用闲暇的时间打会儿游戏，但闷闷不乐的菲兹却开始胡思乱想，然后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认为大家一定有事瞒着他，所以才不带他一起去执行任务。抱着疑问，菲兹来到了地下室，因为他早就发现斯凯最近总是偷偷往地下室钻，觉得地下室里肯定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这时他幻想出来的西蒙斯又出现了，西蒙斯想阻止菲兹继续探查真相，但这次菲兹努力提醒自己 You are not here. 然后果断走进了地下室的一间牢房。当他看见牢房里关着的人是沃德时，直接原地崩溃了，愤怒和恐惧瞬间充斥他的大脑，让他变得有些情绪激动，甚至呼吸困难。过了一会儿，菲兹才终于缓了过来，他咬牙切齿的想对沃德破口大骂，奈何失语症犯了，啥也说不出来。于是他干脆把牢房内调成了低压环境，让沃德也体会了一把缺氧的感觉。另一边，在九头蛇大楼内，西蒙斯正按部就班地继续执行着卧底工作。谁料两名九头蛇士兵突然出现，二话没说直接把西蒙斯带到了九头蛇的高管面前。这位高管名叫巴克，是这栋大楼里除了怀特博士以外权力最大的人。他怀疑西蒙斯是神盾局派来的内奸，不过西蒙斯对此却一点都不慌，面对巴克的审问他对答如流，还撒谎说自己会永远效忠九头蛇。而巴克也因为没有确凿证据并没有伤害西蒙斯，但为了考验西蒙斯的忠诚，巴克要带着他一起去招募多尼，因为之前在神盾学校时西蒙斯救过多尼的命，所以巴克打算利用多尼对西蒙斯的信任将他制服并收入麾下。很快他便带着西蒙斯来到了那艘被冰冻的货轮上，与此同时神盾六六号也刚好飞到了货轮的上空，斯凯、梅琳达和亨特三人直接跳伞成功空降在了货船上，刚一落地就发现了两名九头蛇士兵，果断开枪将其杀掉。九头蛇的到来完全在寇森的意料之内，随后小队三人加快脚步分头行动，梅琳达和亨特深入货轮寻找多尼，斯凯则端着狙击枪在外面把守。另一边，西蒙斯在巴克的指示下也进入了货轮，然后他就发现货轮上的人无一幸免，全部被冻成了冰雕。不过他还是壮着胆子在货轮里面呼喊多尼的名字，很快他就先一步找到了多尼，但此时的多尼还处在情绪激动的状态。西蒙斯见状赶紧上前跟他套近乎，可多尼毕竟是神盾学院的学生，一两句话根本糊弄不了他。下一秒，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巴克通过无线耳机一句一句的把九头蛇的洗脑话语告诉了西蒙斯，接着西蒙斯又按照巴克的指示一句一句的把洗脑话语朗读给多尼听。多尼听到后竟然瞬间就冷静了下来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飞机上，寇森突然接到了菲兹打来的电话，这才得知他们从一开始就搞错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菲兹在牢房里把沃德狠狠折磨了一通后，又从沃德口中得知了一个情报，那就是多尼早在沙河研究所的时候就已经被九头蛇洗脑了，
只要对他说出特定的洗脑话语，他就会变得非常听话。而九头蛇之所以能轻松攻陷沙河研究所，也是因为有多尼的帮助。直到后来，多尼好不容易脱离了九头蛇的控制，还特意躲到了偏远国家，想要隐姓埋名，可惜还是没能如愿。这时，梅琳达和亨特已经在游轮中发现了多尼。寇森觉得多尼还有救，让他来想办法帮助多尼脱离危险。然后就发生了戏剧的一幕。由于刚加入神盾局的亨特不认识西蒙斯，还以为多尼身旁站着的是九头蛇。就在他准备开枪射击的时候，眼尖的梅琳达通过背影发现那根本不是九头蛇，而是西蒙斯。于是梅琳达抢先开枪打在了亨特的防弹衣上，这波操作可以说是一举三得，既报了亨特之前开枪射击队友之仇，还成功救下了西蒙斯。同时枪响也让多尼清醒了过来，他意识到西蒙斯在欺骗自己后瞬间暴走，对西蒙斯展开了疯狂追击。西蒙斯一路跑到了走廊的拐角，眼看多尼就要追上来了，巴克不得不亲自出马。他直接站在多尼面前，嘴里不停地念叨着洗脑话语，再次对多尼进行洗脑。刚开始多尼极力抵抗，但很快他就被彻底控制了。另一边，挨了梅琳达一枪的亨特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只好一脸委屈地向寇森告状。梅琳达赶忙跟大家解释 ：“Simmons is on site with Hydra. Do we maintain her cover? Yes, maintain her cover.” 此话一出，小队众人全都懵了。这下该轮到寇森解释了。反正西蒙斯在九头蛇当卧底的秘密，迟早是要被聪明的特工们发现的。寇森只好将真相告诉了大家，并且他们现在必须要保住西蒙斯的卧底身份，否则他之前所做的一切就都白忙活了。至于多尼，这个可怜的男孩已经彻底没救了。如果不能制服，就必须将他射杀。这时，巴克正率领手下们准备撤离。走之前，他让多尼将出口冰封，然后又命令多尼把货船里的神盾局特工全部冻死，一个不留。多尼将双手放在船上，发动超能力，寒冷的冰霜瞬间在整艘船上蔓延。就在货船里的梅琳达和亨特深陷危险的时候，斯凯果断扣动扳机，精准命中多尼的心脏。多尼一个没稳住，跌下货船，掉进了海里。可他的超能力还在不断的释放着，直到他把自己冻成了冰雕，缓缓沉入海底。紧接着，斯凯与西蒙斯相互对视了一眼后，瞄准巴克再次开枪。西蒙斯赶忙将巴克推开，救了他一命。斯凯这一枪是为了帮助西蒙斯保住卧底身份，从而获得九头蛇的信任。而巴克失去了多尼这张王牌后，只能带着西蒙斯落荒而逃。至此，危机终于解除，九头蛇空手而归，没能得逞，神盾局则收获颇丰。货船上遗留的九头蛇物资被小队众人全部运回了秘密基地。挨了一枪的亨特虽然有防弹衣保护，但毕竟是被子弹命中的，还是很疼的。不过他很庆幸自己终于和梅琳达扯平了。斯凯通过监听摩洛哥警署的通信频道，发现警方一直没有找到多尼的尸体，这或许意味着多尼并没有死，而且还逃跑了。实验室里，菲兹正盯着自己和西蒙斯的照片，有些出神。这时寇森过来找他谈话，要说的事情主要有三点。首先，寇森希望菲兹能尽快振作起来，因为菲兹永远是神盾局不可缺少的部分。然后将西蒙斯的去向告诉了菲兹，说西蒙斯并没有离开神盾局，他只是在执行一项伟大的任务。菲兹听后心情貌似好了很多。最后，寇森希望菲兹以后不要再折磨沃德了。虽然在这里工作的每个人都恨不得把沃德千刀万剐，但沃德要是死了，他们以后还怎么挤牙膏啊？镜头来到九头蛇大楼这边，可以看到33号特工此时已经成功被洗脑，开始为九头蛇效命了。而西蒙斯因为救了巴克一命，现在巴克已经非常信任他了，甚至还向怀特博士申请要给西蒙斯升职。不久之后，神盾局秘密基地内，斯凯再次来到地下室挤牙膏，按照流程跟沃德唠了一会儿家常后，沃德将一个惊天秘密告诉了斯凯。他说斯凯的父亲还活着，并且一直都没有放弃寻找斯凯，只要斯凯愿意，沃德就答应带着他去找父亲。斯凯听闻此言，瞬间变得情绪激动，心率直接飙到了100。从小在寄养家庭长大的他，以为自己父母早就不在人世了，可今天沃德却又给了他希望。那么接下来斯凯会怎么做呢？好了，今天的剧情就说到这里，预知后事如何，请听下回分解。对了，喜欢王帝说剧的，别忘了订阅我。